weapon. Hell, it could be shaving cream for all I know. 刮胡泡 有没有？ Oh, but there won't be a next time, will there, Davey? There never is. I'll do my best for you. I always try. Yeah, well, maybe this time we'll get lucky. 我们抓出来了，我们现在嘞。Come through the strains of enhanced interrogation technique. 这样掉下来，神经毒素都跑出来，我觉得当然有问题，一定有问题，好不好 ？Davey, your boys at the agency are onto you. Remember? Huh? You and Stevie. Just try and keep your heads down. 我们又做白宫了。哇干，又做白宫了。刚刚麦克一定是这样讲。Oh, fucking A, yes. 怎么了 ？What's up, man? My days in the wilderness are over. Lester, he settled up with that crazy Mexican motherfucker. Gave him the artifact. 哦。Now, as long as Trevor, 我们的野外旅行要结束了，不需要再跟吹佛住了，是不是？ Fuck, 恭喜你。He likes the desert. Besides, we do one big score, we're all gonna have to go our own separate ways anyway. Oh man.他这样好像天线宝宝哦，你是天线宝宝吧？麦克天线，黑色的天线宝宝。Stick it. My life may be a world of pain, but from here on out, it's going to be cool, comfortable, air conditioned. 我觉得这一次的富兰克林好像蛮爽的、欸，只是拿开一辆货车出来而已，就没事了。有分到钱吗？任务结束。要切换哦，切换到吹佛吗？噔，换到哪里啊？我们要载他回家是不是？我们玩得很尽兴，你们根本就在约会嘛！他真的是绑架犯吗？而且还放这么轻柔的音乐，我老天爷，这才太好笑了。吹佛还在享受人生呢、欸，我一辈子没这么开心了，真的是去约会的、欸。他不是人家的老婆吗？啊，反正吹佛没有关心这个的，别人的老婆他也照上。I am going home。还在哭哎、欸，吹风也在哭屁呀、啊！开车前往农舍，哇，好轻柔的音乐哦，不要听了啦，越听越难过，而不是这个。哎，我要关音乐而已，不要紧张，好不好？不要紧张，嗯，关音乐而已。走走走走走，然后离开了，离开了，带他走了。吹风还在哭哎、欸，太好笑了。搞笑吗？吹佛初次登场就是干人家的女朋友，很酷炫，没有？我们很快就到农舍了，要送他回家了，送吹佛的有没有？不晓得什么，是把他当老妈还是当女那个啊？当恋爱对象啊？哦，我们离开了，离开了。吹佛，哎、欸，开过头了。哦，还好紧急刹车，原来在这里，差一点就要开过头了。这里不是被我炸过了吗？是吗？不是，不是，这里没来过。这是什么地方啊？哦，这是山上。哎呦，吹佛，吹佛还在哭哎、欸，哭屁呀、啊、！No， 在下雨了。No， 离情依依。You better treat her right, man. I will, amigo. 这是在干什么 ？Otherwise, the other ear. 当时哦，那个耳朵是被吹风弄掉的、哦。You and me and Michael, we're friends now, good friends. 那老婆不爽哦。哟、哦，看起来吹佛真的蛮有两下子的哎。Thank Michael for the statue. It is exquisite. Yeah, I will. 吹佛把老妹还蛮强的嘛。要走了，任务完成，步伐勾当完成了。哦，电击枪怪各八个，有。
原来我是电击枪怪客。好啦，我是电击枪怪客吹佛好可怜哦，要去咕咕了。我们去做一个其他任务去咕咕去啦，做其他任务咕咕啦。这里有哪一个任务可以让我咕咕的？这么远哦，其他任务都这么远哦，这一个啦，就这一个好啦。非法移民逮捕者啦，开着大老远的车去咕咕啊，我们要去咕咕了。吹佛要享受雨林，然后咕咕去，有7.1公里，有没有？哭啦哭哭啦，哭啦哭哭啦，挚爱离开了，有没有？挚爱，我对老人家的恋情比较没有什么兴趣。我们走了。Let's go。一个人开在这乡间，非常的难过。独自一人，下雨天开着车，在道路上狂飙，有没有？感觉十分的落寞。好落寞。人心海海，吹吼，恋情不去，旧的不去。等一下，他已经好像平复了。哦，谁不爱美国的乡间？他好像有点平复了。果然是下雨天开的车兜东风，心情就会好转。哦，这是个不错的选择啊！哎，开过头了，开过头了。我们现在在平复我们的心情，怎么样？你有什么意见吗？你再扒，你再扒，小心你就没有命再扒了，好不好？要不是我今天有点悲伤，没有心情掏出我的枪，万一早就死在半路了。我们走，武装国度又有新货嘞！武装国度又有新货，这什么东西啊？有空再去啊，现在没空，现在要去海边散心呢。我们走。哎呦，雨越下越大哎！吹佛这一台车是不是没有天花板啊？任风吹雨打哎！没关系，悲伤的男人就是要这样，任由风吹，任由雨打，就让雨无情的打在我的脸上啊！当泪水，你怎么当什么？那种雨水划过脸颊，就分不清楚那是眼泪还是雨了，是吧？哎呦，他们在干什么？我现在在开山路哦，这里的人怎么都这么怪怪的、啊？我们走，真的是山路哎，而且还下雨天开山路，等一下会不会有土石流啊？应该不会吧？有土石流就刺激咯，我们要真的要再开山路哎，这条是很山路的山路哎，我要下山了，我差点就要下山了，哦，差一点点。这里，走这里。哦，这条好山路哦，这根本就是产业道路了嘛！真的会有人跟我？真的正常人会开这条路吗？好了，我们继续走了。怎么会开着产业道路？感觉就有落石哎！雨下得这么大，感觉就有落石要摊帮要压到我哎！你们没有这种感觉吗？等一下，为什么会有？忽然接到莫名讯息，好恐怖哦！这是什么东西？鬼来电？应该不是吧？到隧道里，进隧道还没有 GPS 哎、欸，蛮符合的，蛮符合那个现实的。又开出来了。这里真的没问题吗？这真的是一条路吗？好啦，是啦，有人在开哎、欸，还有人要跟我开车哎、欸，等一下我开反了，我要开他那一条，你可不可以闪开啊？你要逼车逼这么近干什么？走开，是要开这一条，他上来跟我一起上山这一条吗？这一条没错，刚刚就他就要我开这一条，等一下不是啊。麻烦的要死，下山直接下山就好了啦，不开了啦。
自己的道路自己闯。嗯，有了有了，我要下山哦，从这边下山。嗯，快速下山，这边是开来开去烦死了。我到了啦，下山了啦，下山完成啦，就这么简单啦。哦，我记得刚刚那一条路，刚刚那一条路是那个富兰克林骑脚踏车的山路。想不到吹风用开车的，然后富兰克林要自己骑脚踏车，真是了不起，太神奇了！我们到了，到了，到了伐木场，我们从伐木场开出来了。Okay, 你看，回到大马路上了，快要到了，我们快要到了，剩900公尺了。怎么样？我没开广播，你在鬼吼鬼叫什么？喂，这里没有女鬼吧？是另外一座山呐、啊，不是这一座，好不好？女鬼我们已经找过了，想欺骗我？我还特别花了一小时的时间去找女鬼，特别花一小时找女鬼，也不知道为了什么。找到她就看到她，跟她聊聊天，跟她心灵上的交流。欧郎，来喽，我们来喽，我们要来接任务了。远道而来，哎，就在这里。怎么了？哎，喂。I thought they deported you. Why do you care? Well, I don't. 我们结束了吗？拨乱反正。What a proud patriot you are. So, when are they kicking you out? They can't kick me out, stupid man. Why not? My family has been here 200 years. I'm more American than you. 比美国人还有美国人呢。可是你没有美国身份证。Well, at least you got paid. Don't get all serious, okay? Anybody can make a mistake. Perhaps now you want to kill me. Yeah. 哟，要打了吗 ？Maybe not. You and your Civil Border Patrol friends. 我现在有点兴奋哦。Ignorant fools trying to protect something that's not even there. They're not my friends. Spend enough time with them. 要打了，要打了，要打了！好兴奋哦。他们越讲鼻子越靠近，到最后就会接吻，是不是？要开枪了！这样都吓不倒你哦。You owe my family a great debt. What? What? 对啊。Our land is no longer safe. 花了罚。It's not my fault. You're so concerned. Clean it up for me. Your choice.什么东西 ？No, I will not give you. 我不会等你半毛钱。所以现在呢，杀死乔伊和约瑟夫。走啊，杀死乔伊和约瑟夫，而且还不会等我半毛钱。摆明要我杀人，也不等我钱。好了好了好了，要杀就来杀嘛！我已经杀这么多人了，会在乎这两个人吗？嗯，走，我们走。跟我讲了一大堆屁话，其实我也没在听。哎呦，喷起来咯，为了庆祝，我们去杀人是不是？我们要去杀这两个人，而且还蛮远的，没有很近呢。早知道不要跟怪胎有牵扯，你自己就是怪胎，你还敢说别人？杀死两个人而已嘛，应该不难吧？不要跟我说这两个人有全副武装，子弹打不会穿，不可能吧？正常人都两发就死了，你们又不是吹佛，好不好？哎，开过头了，不好意思。这里有两个人，我们要开车进去咯。哦，要进去咯。加速哦，加速哦！哦哦，死掉一个了，一个死了。Oh, you just made this real easy for me. 诶，他要跑了，他想跑，想跑，我们追上去。哎哎，这棵树太坚硬了。哎，他跑了，他跑了。乔伊抬走了，所以约瑟夫倒在地上，是不是？约瑟夫整个被我碾过，死的。再一次，好不好？剩乔伊了，约瑟夫已经死了。
乔伊被我抓回来了。哎呦，他开了这台车哦。No easy， 你想走？想走？想走？